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关于对象的操作。我们画几个这个辅助对象，比如说画直线，一条直线，然后一个圆，或者一些其他的矩形，大家随便绘制一下就好了。好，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打断的这个操作。打断的操作呢是 BR，就是这个break 它这个前面的两个字母，点下空格，然后我们看一下，比如说从这个地方打断，然后往这边进行打断。好，大家看这个线段呢就被打断了，对吧？然后我们还可以再说一下 BR， 再进行打断，对吧？在打断的时候，大家要把这个捕捉这个对象给关掉，要不然到时候可能会出现点问题。BR， 然后圆也是一样可以被打断 ，BR， 对吧？好，我们再看一下合并的操作。合并呢就是跟这个我们打断是反向操作，输 J， 好，选择一个对象，再选择这个对象，空格就合并了，对吧？然后这边也是一样，输 G， 一个对象，再一个对象，空格，再说一遍，这个空格，这是打断跟这个合并，它是一个反向操作。Ctrl加 A， delete 删除。我们再看一下分解，分解呢属于一个矩形 REC， 那么创建一个这样的一个矩形，它现在呢是一个整体。大家看，我如果在选它的时候，选择整个了，对吧？有时候我们可能需要对这个矩形它的形状还有其他的地方进行一些操作的话，我们需要把它给这个分成这个分开的段，那么我们就要把它分解掉。快捷键 X 点空格，这个时候再选，大家看，这是一段 ESC 退出，这是一段，这也是一段，对吧？这就变成了4个独立的这个线段了X 快捷键是 X，这是打断、合并和分解。